怎么办？他一直有声音呢。爸爸爸爸啊！你是谁？你是谁？啊！他要干嘛？不要！这是我的，不要！还我！要不？不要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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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怎么办？我咬你屁股！尿尿尿！讨厌鬼！对不对，我咬你的蛋蛋，嗷嗷，熊爸爸，尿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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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尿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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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拜托不要，给我嘛。放大，缩小，太重了、欸！哇、哦，哇、哦，啊！我要偷东西，我要你的南瓜！啊，糟糕了，你看不到我，你看不到我。安阳啊，我现在啊不不不啊不不不。今天是儿童节，所以我刚刚前面吃了很多喉糖，希望我今天讲话可以维持这样。不会啊，这个不会伤喉咙，只是有点羞耻的部分，还有就是，而且我发现这样子讲话真的会让我的智商降低，怎么办？要学小朋友或者是那种小宝宝讲话的话，那个声音会变成这样。要是声音变成这样的话，我的那个讲话的那个逻辑我会有点难 hold 住，所以今天看到是没办法讲什么充满自信的话了。今天就我们昨天宗教战争打到一半，但我们今天早餐嘛，大家记得要去吃早餐，和平一点。通常大家会不会在泡面里面加蛋呢？会用膳啊？没有人在用膳的啦，猫宇没有啦，开玩笑的。我们今天不要战争，和平，接纳一切，加什么都可以，那棉花糖也可以，都没有关系。你们仔细看左下角，左下角就是简棉特地弄的半熟蛋，可以配着面一起吃。居然有人说简棉引战，没有吧？就是炸酱汤面啊，为什么大家反应要这么大呢？就像日本人吃面一样，哇，他们真的素很大声，不开玩笑哦。他们素的声音是我明明隔了好几个座位，却能够直接听到那种很清晰那种。嗯，好好吃哦。就如果有声音的话，你们不要觉得简棉好像素了很多，其实面根本没有在动。不是，等一下，修蛋姐，等一下，我的奶爸，我的奶爸，为什么我没有这样教你啊？你为什么人家跟我打车回来，你就把人家奔掉哈喽？等一下，哈主可以拍摄，不是，我真的不是我叫奔，等一下，你等一下，修蛋姐。奶爸的你母汤阿内哦，你不可以这样子，你不可以随便背我的观众哎、欸，等一下，对不起啦，等一下，虽然对你们来说好像什么被背也是一个奖励是不是？可是不是，等一下不可以这样哎、欸，我本来想说，这次进来如果大家跟我说安安的话，应该就是我的机器人就会跟你打招呼啦，讲说我好不容易有设定，终于开始设定了一些小东西，结果他一来就ban人，他没有跟人家打招呼还先ban人是怎样？因为旁边有人非常尬，小便斗旁边没有隔板吗？他不是有隔板吗？小便斗没有隔板吗？有吧？没有吗？
没有隔板的话会看到旁边的人的那个，我刚才直接讲出来。有隔板吗？有隔板就没有关系了吧？为什么？他不就上个厕所？遇到这种事，男生都会等隔壁小便斗没有人才会上，因为不想互相被看鸡。差点讲出来。有隔板还是可以探头过去看，不是在上厕所的时候把头探过去看，就是一件很奇怪的事情，好不好？这是男生的原则，会害羞啊。所以好吧，好吧，我不懂，我不是男生。没办法，眼角余光会看到，那你就把眼睛闭起来啊。我不懂男生有鸡鸡是什么感觉。哎，我讲出来了。女生会互看捏捏的感觉，女生互看捏捏很正常吧？等下我讲这个真的没问题吗？女生互打胸部也是正常的、啊，可是我没有听过男生会互打鸡鸡，很痛，不要乱打，会痛吗？不是跟打胸部的感觉差不多吗？会痛哦。对啊，打捏捏跟屁股应该还好吧？女生都会互打、啊，所以男生鸡鸡互打一下应该也没关系吧？哇，哎，各位，就直接这样子哎、欸。WDG 啊！哎、欸，各位，神啦、啊！是吗？太神啦、啊！哎哎、欸，来了、啊，帮我把这段剪下来，帮我把这段剪下来，帮我把这段剪下来，谢谢。哎、欸，我需要那一段，呵呵，我没有作弊，呵呵，他就来了。强兽银行，我们已经支付到你。Oh no! Oh no! 没了。